节点性美食的烧鸟，你们必须体验一下这家店。今年没来，看看到底还好不好吃。上次最推荐的一家，菜单在这里。这老板不在秀，炒出来的行不行？先说结论，食材没问题，火候比老板差点，大体也没问题，还是比其他店顶。いいですか？これで大丈夫ですか？都是用手去触碰鸡肉。不知道这小红烧的行不行？老板没看，看着手法差不多。这一个沙拉是不是减配的？以前直接来个那种鸡肉刺身，还有芝士挺香的，双汇鸡肉。这鸡肉沙拉太一般了，吃坏这包菜，看是不是跟普通那种店的一样？汁水挺多的，还不错。他说老板不在今天，他提灯的，他提灯是在这个上面烤，基本都要去用手去摸熟的那个。感觉现在人也没那么多，以前都直接不预约不给进的。ね、ささみです。鸡胸肉，给你。鸡胸肉不错，很多汁，但是有点老。我记得老板烤的不会老，汁水很多。谁说这干的？自己看都流多少汁。这它鸡翅膀那么大，是用手掰。啊嘎！这好像是鸡肚子上的肉。哇，太香了，是吧？而且又嫩，还有那种香味爆出来。可以。鸡，这就是真的鸡有鸡味，是吧？太香了。这就是这个阿卡鸡屁股上的肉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火腿肠，加什么菜？看看。蒜苔吧。是加青椒吧？我找一找。他们好像是秋葵。秋葵还是青椒，反正超嫩，超好吃。这个肉也特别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とハラミ今焼いてます。嗨，尝尝鸡蛋，要不要给你留一个？哇，它这鸡蛋太好吃了，香的很，这个蛋一样，比那种生鸡蛋好吃。今天味道不错，但是没有老板烤的骨头好。给他提单换了个哈拉米，就是鸡隔膜，他说挺好吃的，我也追加一串，筋道的很。没事，我追加一串。哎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是啥软骨？鸡软骨，尝一尝。它这软骨是带肉的，分的就比较好。烟味稍点有点淡，汁水多，软骨脆脆的。它这里是鸡有鸡味是吗？鸡香味重。面条我觉得也有特别香的那种炭烧味儿，不是那种烟熏的那种味道，是炭烧味儿的那种感觉。上次的火候还是他老板差一点。尝一尝他这个腌菜，很脆，不错，这个腌菜可以。真的，我觉得这家店的水平起码有个4.3到4.5。哎，鸡胗，斯纳吉姆，他家鸡胗我记得应该马马虎虎吧，还是啥忘了。内脏那3个最难的，它反而不行，还可以，没吃出腥味，脆脆的，汁水多，过关了。阿里狗狗吗？他说是什么奶油酱，我没听懂。
上面这个没吃出来说什么，面包倒是脆跟香，这个还可以，但是还是那种鸭肝酱的比较好，鸡肝酱的。追加的鸡骨膜尝一尝，全是汁水，可以，又脆又嫩，还有香，全是汁在里面。妈的，黑子来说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有黑子来说，吃这家店会吃的是鸡肉是干的，怎么可能？他家这水平是非常好，关键它有那种锅气、烟火气味，就不像那种烤出来吃的死的不得了。他家反正我现在就是基本排1、2名，我觉得烧鸟好吃的。鸡翅，它吃饺子，我吃大的，尝一尝鸡翅，上次吃也觉得挺好吃的，香啊这鸡皮，里面肉都是雪白的，看看说这是干的，黑子，鸡肉直播上，尝茄子。茄子烤的太紧了，一咬就爆炸。你可以吃吃这个是的，汁太多了，太紧了。这茄子可以一咬就爆炸。哎呀，这来吗？炸鸡，尝尝炸鸡，跟上次咱们也不一样。鸡生蚝，哪个小给你？你要那个吧？鸡生蚝，看一看，鸡皮脆香，肉多汁，蛮好吃，还可以。はい。それでコース焼き鳥以上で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看着炸鸡能不能吃？炸鸡挺脆的，特别香，比昨天的好吃多了。我接下来吃鸡肉丸子，我记得好像一般吧。鸡肉丸子不好吃，太甜了，而且不香。鸡肉丸，对。你不把那个鸡蛋弄一下？不太好吃，这个太咸了，而且它不像那种石川系的鸡肉丸子是那种有脆口的那种脆骨的感觉。现在人满了，还是要预约来。哎，这都会吗？馍馍，这好像是鸡大腿，这鸡皮特别香，瘦肉倒是火候。这个是鸡汤拉面。对，这漂亮吧？初です。哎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鸡心，对，尝一尝。上次好像是它鸡心不行还是什么不行忘了，还是鸡肝，嫩是嫩的，脆脆的，嫩嫩的，这鸡心可以，没有俗味腥骚味。我的拉面也来了。啊，鸡屁股。这个尝一下鸡汤，他家的鸡汤面是福冈最好吃的拉面，我记得超烫，但是有点淡，可能你们不能叫碱盐，但我觉得它香味特别浓。哎呀，这个都在吗？鸡香味特别明显。可能不能叫阿基鲁斯面这个，但也还可以，是不是？面有点软，就是主要是少年的时候吃的就是那种鸡汤味儿，然后对原味。比较原味儿。鸡屁股，香啊，油香味。这鸡汤才是没有什么鸡屎味感觉，这才是鸡有鸡味，是不是？不过你们来最好不要叫阿基鲁斯面，就不用减盐，是吧？其实我觉得也可以。也可以啊。因为吃到后面就比较清爽，你像我吃了这么多，吃了这么多鸡肉，还有这个汤面看着很油，也没有味道。对，可以。我不知道是靠水的原因还是啥，它的汤都回甜，不是说那种调料的甜味，是水的甘甜。这是啥？鸡皮吗？鸡皮怎么才酱烧？我觉得它这个酱汁不好吃，太甜了。它不应该要那种这个酱汁的。鸡皮一般啊，它是酱汁又咸又甜，不好。我下次要来的话，就让它不要放酱油，不好吃这个酱油。鸡脖肉。鸡脖肉嫩嫩的，好像还有香菜，挺多汁的。这鸡汤是比较香的，不会像那天吃那个那种油飘着上面难喝，是吧？
它汤是有盐味的。其实你如果叫阿基伍兹麦的话，刚开始吃有点淡，但是越吃越够味。它喝完了非常好喝。我觉得这个冰淇淋味道很一般，像便利店的，他觉得好吃，他可能心情好。吃完了，味道可以，但是火候还是老板带的好。还有套餐没上次丰富，上次有好多鸡肉料理挺好吃。差点搞忘了，又来了鹌鹑蛋。哇，这鹌鹑蛋太顶了，溏心蛋里面是，而且是烤出来的溏心蛋，不像那些煮出来的。它这溏心蛋可以了，鹌鹑蛋不像其他是煮熟了然后随便烤一下，外皮都不焦，它是真正烤出来的。鸡软骨又加了一个鸡软骨，刚才没尝到，再尝一尝鸡叉骨。火候不行，鸡肉倒香，估计得老板来烤。吃了这么多，还可以其实。